山坡上，父亲递给了小女孩子一个小弹弓，看见前边的大耗子了吗？打中它，女孩当即瞄准，一击发出。父亲很欣慰地赞赏道，你终于长大了。父女俩来到倒翻的大耗子前，经过一番检查之后，发现有幸存的小耗子逃跑了。父亲告诉女儿，如果猎物跑了一个，那只能算及格，没有满分了。凭借着敏锐的洞察分析，他们很快地找到了逃跑的小耗子。父亲掏出匕首递给女儿，接过匕首的女儿缓缓地向着小耗子逼近，全然不顾对方的哀求，一刀刺向了猎物腹部。正当以为一切都完美结束之时，小耗子的双眼蹦出了极其凶狠的目光，他抬腿一脚踢中女儿的腹部，然后用额头狠狠地砸开了女儿。旁边的父亲就要冲过来帮忙，一切发生的是那么的突然。转眼这个小耗子长大了，现在的他出行轰炸机护航，身边更是警卫无数。一顿安全系数的解锁之后，他缓缓从80公分厚的钢板安全屋内走了出来。当年的小耗子已经摇身变为女王，今天他被面前三个 FBI 的大佬以105项刑事指控强制邀请来到了这个安全地堡。光头大佬摇摆着手中的资料，要求他写出同伙。然而女王一点也不慌，因为他早已经安排好一切。此刻一群匪徒突然闯进一家银行，他们炸毁了天花板，控制了里边的所有人。然而他们不要钱财，而是无比嚣张地拿出一张纸，对着监控摄像头。如此重大之事很快就传到了 FBI 大佬那里，而此刻的女王刚好把写完的纸交给了面前的光头。只见上边写着的居然是摸下你的口袋。光头一阵疑惑，可还是摸了下口袋，还真的掏出了一张纸，刚要打开，同事拿着被抢银行的监控画面跑了进来。只见上面写着，向女王大人问好。一脸震惊的光头此刻颤抖地打开了手中的纸条，看着眼前震惊的三个大佬，女王也是放出了狠话，今天之内你们三个中就会有一个领盒饭。You've met the wrong one.